Hello，各位亲爱的朋友，大家好。我们刚刚前面一段，我跟博士已经跟大家聊了很多关于2016年的网络行销的最新趋势。然后这一段呢，我们刚刚其实前面提到的是什么？提到的是大家还记得吗？如果你有连续看的话，应该记得。如果你看完第一段，隔了1个礼拜或1个月才看，你可能忘了。对，第一个我们刚刚前面谈到的是社群行销，2016年的第一个趋势就是付费式的社群行销的趋势。第二个是影音行销的趋势，就是2016年直播式的影音行销趋势。那接下来呢，我们这一段我们要跟博士一起谈是后面的2016年，我刚刚提到有5大趋势，网络行销趋势，然后我们还有3个没谈，我们在这一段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到底剩下的3个趋势是哪3个？我认为第3个趋势啊，就是什么？博士，你猜第3个趋势？讲好像蛮麻烦，蛮难猜的哈，不好猜，因为其实内容行销，好吧？对，内容行销算不算？是管是内行 ，content 的 marketing， 是不是？好，内容行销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但是我今天要跟大家谈的是2016年的内容行销，它应该叫做主题行销。主题行销，对，要有主题式的行销，因为其实主题行销它里面就包含了像是创意式的。是，或者像是故事行销，它也是主题行销，是，对，因为故事通常都是有个主题的，或者是有一段剧情的啊，是。然后像是博士刚刚提到的 content marketing 内容行销，其实它也是主题行销，也算主题哦，是。所以我认为第3个2016年很重要的趋势就是以往的内容行销就只是你要做一个跟你的事业相关的内容，或者是相关的一些文章等等。或者是相关的一个主题等等，这个只是一般的内容行销。你现在要做的可能这种主题式的行销是怎么样？是串联式的，就是说串联式的，它这个主题是跟你的事业、跟你的产品，甚至是跟现在的时事话题，或者是跟现在大家在讨论的议题是有相关的，或者是它是有一个很明显的像微电影式的一个剧情，对的，微电影像，哦。看现在这种一些故事行销，你看常常出现在什么电视广告当中。你看现在常常电视广告，你可能像汽车广告，它不会只是车子一直讲它性能多好，或者讲它配备什么，它可能是包装一个可能很温馨的一个 family 家庭式的一种模式，然后去用温馨，去用这样子的方式去打动你去买他的车，然后觉得你买了他的车，你的整个人生就update， 你知道吗？整个人生就什么，就升级了，然后就变成变得更好了，或者是买了你不只是一台车，买的是整个一个幸福感，也就是买了家庭式的幸福感觉。买了车之后，你可能你的太太啊，你的小孩啊，以后出门都不用再骑摩托车，或者是淋雨啊、吹风啊，你可以在车子里面就跟在自己家客厅一样。是，这种就是什么？就是故事性的行销，就是一个主题式的包装。对，而且它是怎么样？它是主题式，它包含了它是有情感的因素在里面，就像微电影，它可能常常录的是很温馨的这种，就是主题行销。我认为2016年很重要的一个网络行销趋势，就是你现在所有的一些行销、一些内容行销、一些故事行销、一些创意行销，全部都是主题式的，就是它是否某个主题的。否温馨，或者是否情感，否创意，或者是否你的整个什么，你的像现在很多的产品，它可能卖产品，它会讲说，我卖的这一颗苹果，它是哪里的那个就是农夫栽种的，然后它用了什么种子，它有机的，它是什么产地证明，然后举例告诉你这颗苹果是从哪里来的，然后由谁种的，甚至还告诉你那个种这个苹果的农民的背景，甚至是它在哪一块田，它在哪一个位置，它撒了什么样的就是有机肥料等等，这个就是故事性的包装。你现在卖东西不仅仅是一个只为了卖商品而卖，而是有主题，然后有故事，有背景，这种都算是主题式的行销。我认为2016年网络行销的趋势也会更
风行这一种式的。你看现在很多网络上面的一些品牌或卖这些课程的一些老师，他们会在讲说，他做网络行销这10年的一些经过啊，让你了解他的人生故事，你知道，让你了解说，我做10年，可其实前几年一直在赔钱，一直在挫败，然后遇到很多问题，然后还遇到一些陷阱。那你现在做网络行销，你可能会遇到我10年前遇到一模一样的问题，所以我现在要让你走捷径，怎么样？就是跟你分享很多他的心路历程，跟你分享很多他犯过的错，他失败的一些原因、一些碰的一些点，所以告诉你说，你只要买我课程，或只要当我的学员，你就可以避免掉这些错误，就可以走捷径。这个就是一个主题式的行销。2016年，更多各式各样的产品、各领域的一些 product、一些 service 都会越来越风行这样子主题式行销，而且实体商品也不例外。这个是一个很重要，我观察到的2016年的第3个网络行销的重要的趋势。太棒了，主题行销，太棒了。这个方面博士应该也有一些经验可以。我总结网络行销达人所说的内容总结2句话：high tech、high touch， 2个 H。没错。high tech 就是我们所有的这些网络行销的新工具跟新方法，对不对？对。但是还是要有内容嘛。没错。内容就是它的诉求是主题嘛。是。那个主题是什么？就 high touch， 可以 touch 到你的人心里面去。你的心。那 touch 到你的心，卖车子也换，卖什么东西就是 touch 到他的心，幸福感、愉快感、成就感，不管什么，反正就那种 feel， 没错，就跟写情歌一样，你要打动到人家的心，或者是人家失恋的时候听你的歌是有情感、有感觉的，会哭的，这种情歌就是成功的。所以2016年不是卖硬邦邦的东西，而是卖软性的东西。没错。所以我的结论是 high tech。high tech 就是这些东西但是要 high touch 到他的心才行。所以它需要有故事，它需要能够感动人心嘛，对吧？是一种包装，特别是故事。没错，故事不管什么故事能够打动他心。可能一个你刚才讲，你知道种苹果的那个辛苦的农民他怎么样从低潮，从不懂不了解，砸了很多钱。到4年之后才种出这一颗苹果，这一颗苹果那就会touch到很多的人心包括一般的消费者，也包括这些种水果的农民嘛。没错，所以很多食物也都这样子。都是这样做。现在很多日本来台湾的拉面，他就在讲这一碗拉面多么不简单，然后背后师傅可能有50年的经验，然后就为了煮好一碗面，等，然后甚至是现在可能像卖以前像卖蛋挞，也是包装的故事背景怎么样，很多现在太多了。现在是便利商店也是卖很多的他们自有品牌商品，他也会这样讲。对啊，所以2016年是讲故事、讲主题式的行销讲感动的一个概念。如果各位朋友掌握到这个，其实要走这条路，好像2016年还蛮好走的嘞。对，你要想想看，你该如何在2016年就是把你的产品，你有很多产品，或你有很多一些服务，或者是你有公司，或者你有个人品牌，要得到更好的事业绩效的时候，你应该想想看，你该如何利用故事，利用一些创意，或者是利用一些情感这些元素去包装，然后让你的整个产品或让你的整个品牌更有主题性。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因为其实大家在比较的时候，可能比较的就是你跟同类型产品的差异化，不外乎会比价格。会比什么？会比性能，所谓的性价比，对不对？就是性能 CP 值，就是你的品质好不好，你 quality 好不好，你的价格多少，有没有比较便宜，还是你的比较贵？那比较贵，我为什么要跟你买呢？如果你有这样子的故事包装、主题式的包装，别人可能就会跟你买，他会觉得哇，你可能是20年的行销经验，然后录制出来这个课程一定比其他老师的好，即使你价格贵2倍、3倍，他还是会跟你买，因为他对你是有信任度。他会觉得，你可能是
非常非常重要，就是分享的这些内容是比其他人更有价值的，所以你卖贵是理所当然的。这就跟为什么就是宾士可以卖一般的可能 Toyota的3倍、4倍、5倍、10倍的价格，还是有人愿意买单。法拉利为什么可以卖1000多万，还是会有人买单？因为它的品牌、它的价值在，它有故事。对，法拉利也有故事啊，就是什么手工打造啊，然后什么引擎怎么样怎么样，然后多少匹马力啊，然后0到100多少秒，然后是有什么意大利什么什么工匠专业级师傅怎么样怎么样，哇！包装的非常非常的漂亮，你会看了你就觉得，光是看着你就觉得好感动哦，你这辈子一定要拥有一台这个车子，没有一台好像这一辈子嘛白过了。对啊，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就是主题式的包装，像现在一些奢侈品牌，甚至是像这种昂贵的一些像 LV 啊，他们也都会包装，然后他们的一些故事背景，对，甚至他们制作这个包的纯手工的什么制作，然后师傅，甚至我之前看还有一些做一些手表啊，或做一些钻石，他们会就是他们在那种就是手册，就是他们会有一个那个叫什么？就是手表的，它不是里面会有一张纸，然后上面可能就是出示就手表的制作年份啊，跟一些师傅的，他会让师傅签名在上面，签名在上面说，就是这一只表是哪一个，就是可能德国哪一个师傅纯手工打造的劳力士表，还是那个百达翡丽之类的，等等，所以这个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包装，而且是让整个产品跟人在跟情感去做连接互动的一个很重要，而且也可以有效的提升你在网络营销上面大家愿意按赞分享啊，或者是愿意帮你怎么样，帮你做更多的去分享，或者是帮你分享给大家朋友，甚至是故事是可以打动人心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连接。你如果只是讲你产品多好多好，大家我跟你讲的产品背后的故事，你只是没有讲产品很好，他也会觉得哇，你这产品真不简单。是。那2016年第3个趋势就告诉我们主题行销。我们谈了中小企业，刚说要占99%，对不对？我们录制这个东西也是给小企业看，不是给中大型企业看的，因为他们也都懂啊。那我告诉各位，你越是小企业，越需要听林伟跟你们所讲的这个主题式的网络行销方法特别小企业，保证你会赚钱。照我们提供方法给你赚钱纵然你是种地瓜吧，你有故事啊。对啊。种橘子有故事啊。你种柳丁也有个故事的话，告诉你你的价钱比别人好很多。没错。不要说上，就是卖粉圆都可以。都有。什么包心粉圆？对不对？未解包心。我不管它什么企业，反正就是你不要说我粉圆不好卖，是因为你没有主题嘛。那粉圆这个叫产品大家都一样的嘛。鸡排、臭豆腐现在都有故事。都有故事，所以我们不是比产品的功能、性质跟价格，我们要比的是你有没有主题跟故事啊。主题式的行销，这也是2016年必走的趋势所以第3个趋势就是要根据你的产品做那主题式的行销去感动人们的心，感动你的潜在客户，那就卖起来更多，卖起来就是很容易了。